下线吗？你们觉得？每一场演唱会，你们看到我下线都尽量拍，好不好？要帮我好好的在那些社交媒体上面帮我重申我是有下线的，好不好？你们拍照的时候角度要抓好。那天我看到某个社交软件上面有人从我侧面拍，看起来我很后遗症，请帮我修图好不好？下线该拍现实的啊。眼神要如何温柔小雅，双手要如何坚强拥抱，你已经穿越人潮，所有再难为假造，我知道你的好有多重要，这一点我会做到不成动摇，你只管安心去到我怀抱，一切的纷扰我来过关掉，两个人怎么依靠我们知道就好，想要的纷扰不由谁知晓，世界上只要你读懂我心跳就好。